今天是2022年3月21号，钱包里一直放着一张拍立得的照片。这张照片是之前和骗案女孩吃饭时拍照，她送我的。慢慢显示，哎、欸，很好看的、欸。哎呦，不会是拍立得女孩吗？对。与骗案女孩讨论之后，终于也入手了一台拍立得相机。除了一般拍立得相机所拥有的功能之外，它还能透过手机传送照片列印，加上拥有复古的外形，让我爱不释手。我与现在大部分的人相同，都喜欢用影片或者是手机照片来记录生活。对于这种能够拿到实体照片的回馈感，有种说不出来的喜爱，总觉得有个特别的仪式感。很开心有了新的伙伴让我记录生活。晚上我们吃泡面，然后上 YouTube 观看我的男友是妈宝。我的男友是妈宝，要注意一下，这个节目很好看，大家去看。里面都是妈宝，吃泡面了，很好吃哎。哎、啊，你有遇过妈宝吗？有啊。